天哪，我是不是又胖了？这是一个时刻拷问现代人类的肉体问题。据报道，中国平均肥胖率达12%左右，肥胖总人数高居世界第一。肥胖已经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侵袭着大家的日常生活。那么，现在我们就来改变这个情况。我们为您网罗了4位减肥明星，以他们为例，向大家呈现健康减肥方式。凌潇肃，婚后体重随着家庭幸福感不断攀升的中年幸福肥的代表。乔杉，虽有多年健身经验，效果却不怎么明显，被工作应酬堆积的压力过劳肥代表。王菊，吃饱了才有力气减肥，管不住嘴的自我催眠式减肥代表。张天爱，虽然人人羡慕却永不满足，追求完美身形的减肥代表。他们将接受节目组给他们制定的承诺书计划，在参与节目期间不得触碰承诺书上签订的雷区。我要吃冰棍儿，哈尔滨冰。你自己咋回事？嫂子还不知道啊？你这是睡吃睡吃。哎呀呀，这白眼！巧克力，你今天是不是可以吃巧克力了？他们在面对健康生活严格要求时，会有怎么样的新鲜改变呢？大家好，这里是由芒果 TV 和咪咕视频联合制作的健康生活体验观察类真人秀。哎呀，好身材！哎，大家好，我是资深的运动爱好者，以及健身房的老板。大家好，我是海涛。哎，大家好，我是吃饱了。吃饱了才有力气减肥的前锋，一句整明白了。好，对，来，接下来我们几位就好好的自我介绍一下吧。田爱先说吧，好身材的标榜。别这样，别这样，别别这样，别这样，就是我，好身材的标杆就是我，对。大家好。这个标杆。大家好，我是张天爱，然后很高兴来到这个哎呀好身材，希望自己能够加一些体力，然后我希望自己能够多长一些肌肉。哎呦，好，非常实际啊。大家好，我是乔杉，然后确实也是希望在咱们这个哎呀好身材的节目里哈，能让自己的生活方式能健康一点。其实瘦不瘦，我觉得其实对我来说并不是很重要，主要是还是能有一个健康的生活的态度，更高质量的、更好的生活特别重要。对，哎，对对对。大家好，我是年纪虽然就是在这里面比较小，但是其实也不太小的新生代歌手加演员王菊。然后呢？哎，我很快就会拥有好身材了，很快就会拥有好身材了。哎，现在身材已经不错了，可以，已经很好了，是不是？对，已经在努力了，不错，春丽。哎呀，我叫凌潇肃，今天不是以演员的身份来的。哎呦，我是一个退役的，哎呀，有老伤病的，哎呀妈呀。老运动员，哎呦，好身材！素哥身上是真实的，有记录保持的。北京电影学院目前没有人突破的记录，100米、200米和400米的记录保持者。我来这个节目主要是来给你们当教练的。哎呦，合着就是你俩来，一个是标杆，一个是教练，就练我和王菊呗，对，是不是这意思？就这个意思。哎，那接下来我们看看素哥的生活中
是怎么样跟我们分享健康的生活方式的？教练啊，来看看苏教练来。哟，先从农贸市场开始。这是菜市场啊。常去。老板，来这个。来了。这，来这个。苏哥，这是早上你就开始吃冰淇淋吗？对，我就特别喜欢吃冰棍儿。哎，看苏哥吃冰棍儿跟吃烤串似的，一口一个，贼过瘾。这啥桃？水蜜桃。能尝吗？能尝吗？水蜜桃也要吃？水蜜桃咋尝啊？这个咋这么大呀？能尝不？能尝。都得尝。买了，买了，买了。苏哥，你是早上去市场补充你维生素去了吧？这桃为啥这么白啊？能尝吗？是刚削的，能尝吗？哥，你都已经吃出汗了，哥。好，老板，能尝不？能尝吗？这葡萄咋卖的？能尝不？给我来挑两个。我打完嗝了，走一圈饱了，走一圈。今天水果量够了。苏哥，你干啥呢？苏哥，你在路边呢？啊，我等我老婆呢。你吃啥呢？这是凉皮儿。哦，苏哥，你太可爱了，你这蹲在路边吃。嫂子来了，嫂子看起来很厉害啊。不厉害，好着呢。哇塞，吃啥呢？凉皮儿。给你吃，吃一口，吃一口。我不要，不要，不要。嫂子是不喜欢闻凉皮的大蒜的味道吧？没有，她怕我腰不行，因为我腰不是不好吗？她要帮我，结果我呢自己就提上去了。她嫌我没让她提，所以她生气了。对，吃一口，吃一口。我不要，不要，不要。太爽了！哎呦！哎呦，看苏哥吃东西好开心啊！我也想来碗凉皮吃。我口水都出来了。哎呦，汤底太过分了，这全是油，全是辣椒油。我把辣汤都喝完。我想吃我妈给我做的油泼面，我想吃酸汤水饺。滴嘟滴嘟嘟，开始加力两块，加力两块。我要吃冰棍儿。不要拦着我。家里面都是对歌的方式聊天啊，对山歌。刚才吃过一根。哦，真的吃啊？第二根了。又来一个。苏教练是不想好的，苏教练。
刘小姐，你不刚吃完吗？对，我喜欢连着吃。又来一根儿，而且嗦了的贼干净啊，就剩个杆儿了。哇塞！树哥不拔得慌吗？我们东北话讲了，就喜欢这感觉。已经四根了。这了不得，这个一到家就四根冰棍，我最高记录一次吃13根。我特想知道你是跟谁在 battle。 哎，这有一种什么感觉，你那边13根，我这边13根，来啊，看谁快啊。挑战啊。对，因为我这人就是属于，我觉得要吃就吃爽啊，就是过瘾，我必须得过瘾。我们说点，你有哪种吃的啊？是你吃一口就停不下来，又一直吃的啊？我打个样啊，啊，瓜子儿，对，瓜子儿，那可肯定的了，对，吃一颗就不行了，就来吧。我是吃那什么，就那个芝士的玉米片，你知道吗？知道，红包的那个，而且那包特大，打开了吧？打开了，你就得都吃完。而且有一点是什么呢？我们觉得那个玉米片啊。比薯片还是健康点吧。对。我的外卖吧。谢谢。哎呀呀，谢谢。外卖来了啊？怎么点这么多啊？这俩人哪吃得了？这五个人的饭。苏哥啥嗑瓜子了是不是？嘴就停不下来，就是。快给我打开。这什么蟹子，全是一大份一大份的。鱼你可以吃啊，对不对啊？好吃的，都是好吃的。他才是真正的吃货，是吗？但我从头到尾没见过人吃啥呀，就一直你在吃啊。哎呦我天，就3000卡，我就有2000卡，高油多脂。那你把那个米饭给我拿过来，我垫一下，吸一下油。吸油啊？那这个给你吧。用米饭吸油？你吃你的鱼，我吃我的蟹，你一点都不吃吗？苏哥，你是这会儿就有在控制是吗？对啊，我不吃主食嘛，啊，戒主食。那刚才凉皮算什么？那你对我刚才想说那凉皮、啊。对，那个对。对，那凉皮算什么？我好想吃米饭。我吃。我吃一口吧。你把那个米饭给我拿过来，我垫一下，吸一下油。油。吃那个，这一口够大的，你这连油带米一块吃进去了。油泡饭开始失去控制。今天就不减肥了啊！今天就不减肥了，每天都喝。你什么时候不减肥，我都没有意见；你什么时候减肥，我也没有意见。哎呦，真好嫂子！主要我没有你这个烦恼，我就是有一点点胖。我胖吗？我还瘦呢。我跟你说吧，嗯，我个子太高了，一般摄影师没有这么高。他那个机位只要低于我的脸的视线，就会显胖。是视线，是机位的问题。帅锅了，帅锅了，帅锅了。比如说这个机器怎么拍都不可能胖。赖人摄像师了。你知道为什么吗？高啊，高角度。是有这个道理。你是你镜头你搁这儿，你试试，多瘦都能拍出胖子。你这核心意思就是你不胖呗？我就不胖，哼，还撒娇，我这肌肉好吗？我这腹肌好吗？呀！你咋不吃米饭嘞？吃啊！反正我吃米饭比你吃还多。但是我只吃一点，剩下给你吧。我才不吃呢。
我才不要吃呢，走走走走。你肯定我不想吃了，我只吃一点点。你让我吃这么多米饭，你是害死我是不是？我吃一点点，我不想要那么多。什么人呀、啊、这是？表面还深呢，身体还诚实。这我怎么减肥？我可不管了啊！就你让我吃的，我可开始狂搓了啊！因为我背锅，你必须背锅，要不然我无法向我的迷妹们交代。哎呦！迷妹，以后网友 diss 我，请不要 diss 我，直接 diss 你就好了。哎呦！哎呦，好会撒娇啊，我觉得。Come on。我咋吃东西这么香呢？甚香，不喜欢浪费，浪费真的是犯罪。你现在已经成为我减肥路上的绊脚石了，你知道吗？以后希望你点餐。我没有让你跟着我吃，你可以不跟着我吃啊，你可以吃你的鸡蛋，我给你买鸡蛋的呀。那你说来吃，你尝一下嘛。你怎么那么残忍呢？那别吃了，别吃了！你再吃下去，我觉得我有罪。别吃了，冷静，好不好？要不然把这顿吃完吧。别吃了！不用！别吃了！走开！开始了，你说啥？还怪在我头上？以后不准点餐了啊！哎呦喂！看电视。素哥是捧着这盘吃的啊，对，确实素哥是，我确实是一吃就停不下来。我跟你讲，这里面你都能听到那个咀嚼吞咽的声音。嗯，米饭真好吃，米饭真香。算了，不吃了，撑死了。我说句良心话，我是不觉得我胖。不是咱这节目不是就哎呦好身材吗？不是因为我身材好才请我来的吗？不是吗？以前哥们儿身材倍儿好，那时候什么时候一脱也不比彭于晏差，你觉着呢？哎呀，我素哥呀，我解释一下。我已经3年没这么吃过米饭了，就那一顿，就这一顿就被他们给抓着了啊！平时不是这样吃饭的，真是。素哥，你吃成这样，你说这些，我们真是没办法相信。我好冤枉啊！素哥特逗，他说他跟那个彭于晏说，你看这彭于晏身材不是，但是彭于晏每天吃的，我们去跑路演的时候，他每天吃的真就吃那个蔬菜沙拉，里面最荤的就是半个鸡蛋。啊。但是我看素哥好像就没有这个顾虑。我跟你们说啊，就是这个减肥啊，其实是需要家人督促支持的。我媳妇儿正儿八经是个吃货，她点一堆啊，她就尝尝。我说你点这么多菜，最后剩一大堆，难道不是我吃吗？我又不可能把它扔掉。这是一种爱的幸福肥。你减肥呢，我也支持你；你不减肥呢，我也支持你。你怎么样，我都喜欢。那这个潜台词是你对我来说不重要，是这个意思吗？我正想说这个。对我没要求啊。凌潇肃同学，我要送给你一份大礼。嗯，多少钱？无价。健康承诺书，请填写凌潇肃在减肥期间不可触碰的两项雷区。雷区，冰淇淋儿。嗯，不许久坐，1小时。OK。为啥是冰激凌和发呆？你吃多少冰激凌啊？有像你这样的人吗？一次能吃13个冰棍儿。
还都不是胖瘦的问题了，对你身体健康太有害了。还就是我早上8点钟出去，晚上8点钟回来的时候，看见你还在那儿坐着。你不是坐超过1小时，你是坐那超过12个小时了。还就是，哎呀呀呀！有没有问题？没问题。没问题，请签字吧。狂草啊，有没有信心？有。紧张吗？不紧张，本来我不参加节目，我一样该减肥减肥啊。减肥是一生的一个，为了健康，不是为了给谁看。你说呢？耶。要不要跟冰激凌告个别什么的？哎呀，不就是个冰激凌吗？有啥了不起？嗯，好幸福啊，太幸福了。因为嫂子也对你很宠爱，所以你就放任自己一点一点一点。有点惯着哈，有点惯着。行吧，很羡慕啊。羡慕羡慕，素哥在这个过程中跟我们分享的这些幸福的瞬间，和也很斩钉截铁的要跟冰棍告别了，签了字了。来，接下来我们要看一下菊菊同学的了。啊，我的呀。哎呀。小猫。啊，淼淼。他胆子特别特别小，好可爱啊！这个猫的眼神太好玩了，紧张啊，它很可爱，它就是胆子特别小。贵贵，你怎么都不下来吃罐头？这是姐姐吗？嗯，我堂姐。堂姐。嗯。子成啊，贵贵，有罐头，罐头也不吃。贵贵，好起床嘞！别睡了，你的生物钟跟你妈一样的。几点了还不起床？还好吧，10:40还好吧。起床了，你进来了。起来了。你房间里面是？没有。我放了一个亮晶的帘子，我现在是个真素颜了。起床就应该有起床的样子，起床带妆就是不对的。好丑啊！你家猫的妆都比你浓哎，眼睛可大。我们中午吃什么？叫外卖了。那我们吃火锅吧。起来吃火锅？疯掉了！吃什么火锅？你知道我今天刚刚早上起来拉肚子，因为我昨天晚上去吃了烤肉。去吃了烤肉。还有一丝歉意啊！昨天晚上太饿了。那你饿吧，你饿的吧。这一看是亲堂姐。我们还是叫个火锅，可以喝点番茄汤什么的。那你点吧，我想吃点清淡的东西。我点蔬菜，再点点肉，点点牛肉。那我去洗个澡。原来大家都是点外卖，就很少做饭。对，像之前的生活作息，一般都是，反正12点是肯定不会睡觉的。我最起码得待到两三点才睡觉。然后到后来就发现越来越晚睡，越来越晚睡，早睡根本睡不着。但是晚睡还容易长胖，因为饿。你睡不着，你肯定会饿，饿了就要吃东西，然后吃完东西以后又有困意，就睡着了。我是特别讨厌早起的，从来不订早班飞机，从来不订早班高铁。很少有我们节目是9点半开始的，是吧？我们8点半你起床化妆没有这么早的？我们是个健康生活的节目，录的都比别人早点。
本人郑重承诺，在参与《哎呀好身材》节目期间，尽力不触犯以下雷区。本承诺书签署后即刻生效。两项雷区，好像不太够。怎么回事？他平时真的很爱吃那些特别高热量又很不健康的这种东西，比如说蛋糕，就很肥腻。嗯，不吃蛋糕，要了命了这是。还有一个，我觉得不能晚睡，晚睡就会晚起，晚起就会吃更多东西，不能晚于12点睡觉吧。我觉得姐姐还是很关心你的，她应该会打死我的。他当场撕了怎么办啊？他说你当场撕了怎么办？所以你平时对他很暴力？没有，不会的，不会的。真的假的？真的。是真的，起床就开始吃火锅，一边辣锅，还有辣锅。大早上起来吃麻辣火锅。开了吗？还没有。还没有开。拌料也能吃一大口啊！我好喜欢吃那个葱啊、蒜啊，就那种干料拌一下。你要放这么多葱啊？里面还有蒜呢。我知道，干什么啦？我以为帮你干香嘴巴了。什么叫香嘴巴？香嘴巴就是接吻。接吻，接吻。嗯。你想跟人家香嘴巴吗？香不到嘴巴。对啊。我跟哥哥香嘴巴。嗯，贵贵要被你臭死了。贵贵，贵贵亲亲妈妈。不亲不亲。你喜欢的男人是健壮的吗？是壮的。哄一哄你可以吗？试探你是吧？你能不能不要再拿已婚的男性在那个未婚的话呢？不行，因为在我印象他就是已婚的。OK， 没有未婚这个可能性。胖的一定不行，胖的当然壮的，所以你为了练筋，是因为要配得上人家。我拿高要求别人，也拿高要求自己。OK， 但我们现在这样子，我没有脸说我对自己高要求。是，所以你看我也没有男朋友。太可爱了。我的确就是喜欢长得高，然后身材练得好的那种。因为我觉得男生有运动习惯，或者他把自己的身材练得很好，说明他对自己有要求，是个自律的人。但是我不能说我光对别人怎么要求，我对自己也会也要这么要求。也要这么要求。那你会要求他就是中午起来了之后一起陪你吃火锅吗？你就没有一点斗志吗？我有啊。哎呦，黄喉好了，黄喉好了。哎呦哎呦哎呦啊哦！哎呀，爽！哇！哎呀呀呀！真的很好吃，而且喜欢裹着那个蒜，裹着那个葱。我现在就想吃凉皮和火锅，现在。感觉肉蛮少的，我点了半份。你怎么会点半份肉呢？这是小菜。没啦，真的？你不是说你很饱吗？你吃不下吗？那你肉也不能点这么少啊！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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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两份半份呢？两份半份肉加了一起就一份肉，怎么够吃我们两个人呢？还有这么多菜呢？锅子都这么大了，放了那么多料了，你肉就半份，你对得起谁啊？我你还有猪脑？急眼了，急眼了！猪脑也不行。你在家里的样子真的像个小朋友。我能吃，我会吃，我喜欢吃肉，鸡肉我爱吃，鱼我爱吃，牛肉我爱吃。对人来说，吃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快乐的来源。哎，你真的很可怜的嘛？你看看，哪有人吃火锅？吃火锅？我想吗？你说清淡一点，根本我就多点点素菜，对吧？多点点素菜。哎呀呀，这白眼，连续的翻。你每天吃这么油，这么多肉，这样好吗？蛋白质有没有关系啊？
外卖，但是很多油啊，你看很多油。火锅是你要点的呀？哎，可你点都点了嘛，要吃肉的呀。我跟你讲，要么就不吃火锅，你要点了你就不要怕胖，你就吃，吃完你就第二天再也没毛病。人说这个对不对？对，没毛病啊。我真的管不住他的，他会找一百种理由，我就会觉得好像是蛮有道理的。你吃吧，我真的管不住。主要是早起啊，真的，上来吃火锅，叫麻辣火锅，你胃口真是不错。对，火锅是有一点点。那如果你晚上晚饭之后的时间，其实就是别人睡觉的时间了，那也是吃完就睡吗？晚上我不会吃完就睡。但是我可以选择在睡前再吃一点。漂亮漂亮漂亮。哎呀，我真想给你击个掌，真是。哎呀哎呦我天，真是美食真的是不可辜负。我想睡觉了。你刚刚起床？哎，没有，我起床很久了，我就做了很多事情了。你刚刚起床？哎呦喂，一阵困意袭来，这个啊，要困了。嘿，啊，嗯，王菊刚刚出道，这个一年多其实是没有去特别好的控制吧，只是有一些小小的注意，但又有一些小小的放肆，那等于没有控制。我看到的不是王菊，是女版的峰哥，真一模一样，我太有共鸣了，那个躺的姿势都一样，那个慢慢慢慢下去的那个感觉，只是峰哥回头是把那个自己的一个靠垫抱在身上，娃娃，只是抱了个猫在身上，吃完睡，这个不是一件幸福到顶的感觉吗？你知道在东北啊，这种话叫什么吗？哎，你怎么没吃完饭就躺了？我没有，我直着腰。还有一句话叫平平胃。菊菊整个起身的那个过程都是跟慢放似的。哎呀，我直着腰，平平胃。哎。我们吃个小零食，好吗？吃。哇塞，这个这么好吃啊。又来了。我感觉你堂姐是不是天天给你挖坑呢？在这儿。嗯，你拿什么东西回来了？感觉是饲养员。他真的可以投食了。哇哇哇，去买蛋糕啦。他怎么那么坏啊？对啊，你很疯的嘛，都是松露巧克力的，这一看就是幸福的抱怨。奶油是甜的，这个蛋糕真的特别好吃。哎呀呀，眼神都变了。哎呦，还有奶油。哎呦，哎呦。好吃吗？好吃。这里面真的好甜哦。你这是睡吃睡吃。他买回来完了他说人家你就睡吃睡。这什么人啊，不地道了，这是不是？你要不是要出去健身的嘛，你要不是要去打拳击课的嘛。哎，这姐妹俩真是。嗯。拿卡去了吧。什么东西啊？这什么？你自己看看。健康生活承诺书。本人郑重承诺，在参与《爱呀好身材》节目期间，尽量不触犯以下雷区：不吃蛋糕，不能晚睡，
本承诺书签署后即刻生效，见证人是你，承诺人是我，是吗？对。你不希望我吃蛋糕，结果你把蛋糕给我买来，你怎么？你还没签，你就还能吃？那就等一会儿吧。那就等一会儿签吧。王局还是讲理的，我只能说机智如局。对，机智如局。人心险恶。哎，我是对你很好，我是给你蛋糕，再给你承诺书，对对对，让你就是吃完可以再签。人性还有一丝善良在，不然我签完之后，这个蛋糕我就只能放在那边了。就是蛋糕，我觉得很简单啊。孩子多要强，你看。没问题。再见了，我的蛋糕。再闻一口。闻起来也蛮好吃的。但不能晚睡，这个怎么办？12点之前的工作有时候到很晚了，我就是工作不太。工作除开是吧？好吧。好了，哎，我拿蛋糕应个手印好了。OK， 祝我成功。其实我挺介意我姐姐说我胖什么的。嗯。如果说是网友啊或者什么，他们说我胖什么，我都不在意。但身边的人他们说我胖，说我其实是在意的。但是关键是姐姐也没有多瘦啊，是不是？是不是？我跟你讲，她可担心她上节目就怕自己那个。姐姐来了吗？姐姐，姐姐，我不是说那个意思啊。就我姐姐，她做甜品、做食物都特别好吃，做的也好吃。因为她自己对食品也有要求，所以每次她如果买过来的东西，就一定就是好吃的。啊，所以把你养得那么好。你签完承诺书就去打拳，倒也是蛮积极的。走了。哟，拳击呀。对。哎呦哎呦。啊哈。Hello。Hello。Hello， 若君。好，坐着吧，坐着绑手呗。嗯。好，这边。坐前面是吧？对对对。今天测试你的体能。OK 吗？还有测试体能。菊姐，你这个时候是怎么有勇气穿两截的那种衣服？哎，其实我一直都有这个勇气穿，就是露我的肉让别人说去吧。先说你要那个有当打星的这个想法吗？好好的去训练训练你。我要做一个有颜值、有身材、有力量，对，有胆识、有魄力。对，这个还有魅力，有颜值有魅力都 OK， 这个身材还要再控制一下。身材现在还没有，对对，现在没有的，不存在的减脂。对，你什么时候有这个想法的呢？你说想要做打星吗？对，因为我想要拍戏嘛。我这次说实话，我演的一个角色是非常像我自己个人经历的一个角色，就是对我来说，好多导演没有看到我身上的那种可能性，他们觉得我的形象是相对固定的，然后我演不了那种很瘦弱的感觉。我觉得既然我不能演一个弱弱的女性，我就想做一个充满力量的女性。我不需要受别人保护，我可以保护我自己，我还可以去保护别人。所以通过武打呀，通过一些动作戏，我觉得是可以体现女生的这种力量感的。可以的，对。所以我觉得这些基础工作是必须在之前就完成，等到有一天如果有一个导演他因为一部动作戏找到我了，我不需要再从头学起。 OK， 很好。所以我就觉得说上拳击课是一个很必要的事情。今天这是第五节课嘛？对的，对吧？第五节课，第五节课。好久没练了，恢复一下。脚下脚尖点地，不对，坚持坚持坚持。那以后你会接一个女版的洛奇呢，对不对？坚持一下，坚持一下。下一个绳梯，那打星也需要一些反应嘛。杰杰的运动细胞好强，脚不要蹬太直，这很灵活的。你过来，好，再走。我感觉你像在逗猫，我是那只猫。打戏里面躲一些刀枪棍棒，所以说咱们把拳击的闪躲放在里面，走走。这种感觉就真的是平时有运动啊，真的是。就大家没有想到，一个体型如此庞大的人都能如此灵活吧？真正想要锻炼的人，他对自己有一定要求，我要达到自己的要求。我不想要给大家传达一个观念，就是运动充满乐趣，
你可以在运动中收获到很多快乐，快乐是额外的，枯燥的过程是你必须坚持的。这个打拳是特别特别消耗体力的，闪得太快了，加油加油，你知道晕了我都。哎，好，再动再动再动。哎，好，休息一下。哎，还不错啊。哎，挂不住了。怎么样？哎，累。你看，这只是咱们今天训练课的量。当一些打星，你可能有一些其他的困难，对不对？太多了。OK。路太远了。路太远了。对的。所以说时刻要。我也答不成，我在这啪啪啪的，大家反复的把视频拿出来，嗯，就拿我自己的话打自己的脸，这真是太可怕了，嗯，真的，也算逼我一下。所以咱们也要封住他们的嘴，咱们做自己啊，加油，Go on啊，可以吗？来吧 ，OK， 加油，哎哎，随意进攻，对。就我会觉得说拳击对我，就是舞台类的训练啊，还是以后表演，其实都有很大的帮助。因为我这次拍戏的时候，我就觉得看似挺简单的一场戏，但是你来回拍了十几二十条的时候，真的就是在考验你的体力了。反正我就觉得就是未雨绸缪，我不想等到真的有机会来了再去做准备，我觉得就都晚了。这些事情一定要提前做，所以我觉得是可以逼一下自己的。未雨绸缪，我觉得特别好。其实我觉得王菊从我们最开始知道王菊和见到王菊的时候，她就是一个一直都在准备好的人，就甚至到现在健身这件事情，对，好的生活的方式这件事情，确实是认了。对，我想四位应该都是因为角色会改变过的，对吧？张哥上次我们聚会的时候就说了，对，因为角色就先瘦个20斤再说，瘦了20斤，啊。减的过程也很难，除了健身以外，要从饮食上控制。对，然后我们一直觉得山哥其实是很 real 的人啊，他确实 real， 就是他吃也是很尽兴，不吃就是不吃，他就是 real。我很 real 啊，看看山哥的生活状态吧。哎，我山哥走起来，走起。为什么山哥从晚上开始的？因为我的生活是从夜开始，夜。瘦了哈，胖了，胖了，这两天胖了，嗨，81公斤了，来吧。哎呀，那他先让薛老师点吧，我们来，我们得吃，非常懂规律。那咱还得吃这冷水鱼，在鱼里面加个肘子，是不是？对，加。肘子扣鱼，肘子扣鱼。那个，我不会搁哈尔滨那时候吃个菜吗？叫八戒踢球。八戒踢球啥呀？猪蹄儿。八戒踢球就是那个猪脚啊，土豆，脑土豆，就那种小土豆。哎呀，军哥，哎呦，哇，哎呀，哥，来，哥，哥，你也瘦了，哎，你们什么时候见我胖过？哎，军哥确实是保持得很好，来，保持很好，为我们的今天干杯！不，走起了，今天都是美好的，是不是？崔老板，修老师，哎，别，我是金小山，我就说有骨灰，会不会想太多？其实我呢，最主要的还是朋友太多，经常要社交，要应酬，所以我觉得自己减肥的道路上最大的障碍其实就是吃喝，有的时候也很难拒绝。我觉得我这个应该算是应酬肥吧。这一笑笑出了人生百态呀、啊。对宵夜的诱惑，哎呀，山哥的那个朋友圈啊，在我们做这个节目之前，每到晚上11点，什么齐齐哈尔烤肉，对，
有东北菜啊，什么就是买的酱猪手啊、红肠啊、烧鸡啊，什么这些很简单的一些素菜，小菜，对小菜，八戒踢球啊，八戒踢球，对对对对。但是有时候不是说这些美食是怎么样，有时候就是朋友跟朋友在一起的那种气氛，对氛围。可是你跟朋友出去，你不吃吧，朋友也会不开心。对对，嗯。就特别怕别人说那句东北人不好教啊，对，咋的呀，不好教啊，膨胀了，就是这个，就是这个，就是说，哎，不好意思，今天不喝了，忌酒。哟，跟别人能喝，跟我不能喝。我们看看山哥第二天醒来是啥样。好干净啊！哎呀，好整洁啊！啊，独角兽！哇，可爱，可爱，啊，这睡的小脚，这是八戒踢球啊！哇，你哥这发型，醒一醒！这是几点了？已经小十点了。啊，你每天称体重啊？每天称，我现在看着我都害怕。懵了，胖了。啊，你家还有一个这么专业的体重表？对，有个表，你每天记着点啊。就是那个时候不是要减肥，减二十斤吗？然后每天就在上面记录。不太准，我感觉。不太准，来来，我看看。啊。你来啊。不太准。快快不不不不，快点儿！我不准，高了。深呼吸，吸口气儿。这没用吧？深呼吸没用。还高了，高了点儿，又中了。就你刚吸的那口气。高了。怎么的？我调秤了呗。跟你有啥关系？是我调瘦了吗？不是不是不是，多喝两顿，会瘦的。高了。吃饭吧。清蒸鱼是很健康的，很健康。冬瓜，这是尖椒干豆腐。哎呀，我尝尝这个尖椒干豆腐。嗯，这行。好想吃你家的饭。很健康啊，吃的。想问你一个问题。说。昨天喝多了。灵魂拷问啊。对。我有什么表现吗？一直。嗯。嗯。我嗯啥呀？你嗯啥呀？你喝多了老嗯嗯啥呀？是吗？然后就这样。啊？是吗？你喝多了这状态呀，山哥。据说是这样的。哎呦天、啊！今早上多少斤？八十一点几。八十一点二。你胖了八斤六两。怎么会呢？怎么会呢？哎，我这怎么会呢？回忆回忆，昨天喝了多少啤酒？不是，我告诉你，这绝对是有问题，身体水分太大，得吐个水。水分是哪里来的？我饮水过多，洗澡泡的，好可爱，那就是酒喝的了。你不能逃避这个话题好吗？你今晚别喝了呗。你这什么问题呢？我是不玩，我上哪干啥？上哪喝去？你这是。那明天不喝了吧？要不这个月都别喝了。
要不这个月别出去吃饭，在家吃可能能稍微好点。这个月啊，嗯，你觉得可能吗？唉，太紧张了，太紧张了。最怕空气突然安静。嗯，喝多了也难受的。对。我的那个电器，哎呦，电毁得很，开始哄，对，没辙了，这值不值了？那真是万里不挑一了。一会儿我收拾吧，你别收拾。嚯，这挺沉。哈哈哈！我是双手举的好吗？我这么柔弱啊。天会的恩，天会的恩。哎呀好感动。哎呀好男人。好感人呢。好感人啊。这个得跟大家解释解释。我家这个是老大在幼儿园被传染感冒了，哦，然后传染给了他，然后我媳妇喂奶，然后呢这个乳腺堵了，堵了以后呢特别的疼，极其疼，然后呢它会引起发烧，就所以说那天发烧很严重，啊，他戴着口罩还得不能传染给老二，然后你对对对，看出来心思了。我其实觉着做母亲啊，这个做女人都是很辛苦的一件事儿。嗯，真的就特别特别感谢感谢。所以说当时我特别不好意思，其实咱也想想做的也不是特别对啊，嗯，是吧？那没办法，那男人肯定他也有社交的嘛。对，这没办法，这很矛盾这个事儿。这确实没办法。确实我们有朋友聚会这个事儿跟家里面会有很多的矛盾和冲突，但是我们这样，我们不着急这一下就要把这事说多明白啊，我觉得看我们能不能找到那个平衡点是什么。没错，丈夫还是去健身吧，吃有点多今天。嗯嗯，抱很久。对吧？再见，拜拜，你好好眯一会儿啊。嗯。眯一会儿。哎呦，还有，哎呀，粘住了！哎呀呀呀！后门。
好了，我走了。baby， 拜拜。好可爱呀、啊。baby。哎呦，此次。小伙儿一个个的健美，健美小伙儿，大黄蜂吗？哥，小情绪又走起来了，完美的小小脚。山哥，你一般热身多久啊？15分钟。哦、练练前肩吧。让素教练给你看看啊，动作标不标准？可以可以，太轻了，太轻了。哇，你一下子就加这么重，轻了，很有劲儿。哇，吃的意思。哎呦，山哥，哎，山哥还是有很有力量的，很有劲儿。哇哇。太重了，这个。这不是这个，就非得把这个发出来。啥呀？啥呀？你嫂子一个浙江人，已经完全现在变成东北人了。哎，这一看就是东北嫂子。健康生活承诺书。莫丹女士您好，您的丈夫乔杉即将参与爱亚好身材计划，请填写乔杉在减肥期间不可触碰的两个雷区，并转交给乔杉签字确认。哦，嗯，蜜，哎，还加蜜了。嗯，可以了吗？然后转给他是吗？我先给你看，保密。山哥可以，山哥，哎呀，就是确实是喜欢运动的啊，喜欢健身，体力还是很好。健完身其实很开心，开心开心开心。刺激多巴胺，多怕怕呢？哎，姐姐回来了，你哎，老大回来了，哎，我媳妇回来了，我把朵朵顺便接回来。哎呀，累完了。这是给你的。什么给我呢？他们让我签的。签的？吓到。吓我一跳，这签啥了这是？什么？此次快跑。此次快跑。哎呀，好身材健康生活承诺书，你给我站住站住。你等会儿。你等会儿。减肥期间不可触碰的两项雷区，人家说有两项雷区，你不会给我添好多项吗？可不可以多写几个？感觉有好多。吃宵夜打游戏，完了完了，脸都变了。若本人违背承诺，自愿接受导演组黄牌惩罚。哎呦妈，完了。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
没有了吧？我觉得有。没有？肯定有。不可能。那我不写了，咱俩分析分析，你觉得还有啥？肯定没有。还有打游戏是什么意思？你觉得你能一直躺在那儿打多长时间？比如说你 PS4 也好，你手机也好，你所有的游戏是不是都得坐着打？那你这不合理。那我要练吉他，我是不是也坐着练啊？这小脑瓜这转的呀，哎呀！咱们这样，就是超过一个小时啊，就算了啊。啊，吃宵夜，不是这种健康的水果什么也不行吗？你不吃水果吗？你自己咋回事？嫂子还不知道啊？那你又不让人吃饭，我个人认为确实是晚上十点钟以后吃饭确实不健康。21点行吗？9点。9点钟，没问题，我们差那一个小时。健康嘛，是不是？管住嘴，迈开腿。对。身板不要被累毁。啊，行。哎，但是我想问一下，吃宵夜，咱们就文字来说啊，吃宵夜的话，算喝酒吗？你看看，重点来了。嫂子眼神看穿你。那你得算不吃不喝，你要说是不让吃，那就是。你说的是吧？来签字。哎、不是，没有，不是，没有，朵朵，你在这乐什么？不就是这事儿吗？我觉得很 easy， 签呗。签。哎呀，我就签了，能怎么样呢？在这儿。好的。记住这历史性的一刻啊，跟签了一合同一样。这个减肥承诺书我倒是签，现在稀里糊涂的。我关键我不知道这个节目组给我们什么惩罚，主要是我觉得挺有意思，但是尽量不去犯这个规吧。对，你们这几个女人控制我，爸爸愿意让你控制。哎呀，我像个幸福的一家啊，真好，羡慕，挺好。抓紧吧，谢谢吗？这个签了以后，第一条不吃宵夜，第二条不玩游戏，哪个对你，就是说更难割舍呀？你出来工作，你可能游戏就不一定随时能玩了，对吧？但是你说这宵夜这事儿吧，我觉得是对我来说是特别难的，而且9点以后。你看，我觉得他这个时间啊卡得非常鸡贼。对，你有意思，咱们拍戏干活什么的，9点以后吃东西还是很正常的。正常的，对。嫂子这个时间其实是让你按时吃晚饭的，他没有控制你的真的饮食。我们总结一下，反正就算社交肥，好吧。啊，对，我相信很多男性观众朋友们其实也会面临这个问题，就包括咱们都是一样。对对，但我们看在接下来的生活中，我们可以怎么样的杜绝，怎么样的面对，怎么样的优化？谁能一生就上来吃个胖子是吧？我们到底慢慢变得更好。看看我们怎么胖的？对，就是撑起来。好，接下来就是看看标杆吧，要不？标杆吧，标杆，等半天了。标杆啊，标杆！对，来，接下来我们一起，请看标杆。瘦了都会有很明显的变化，而且我们会因为自己的胖瘦跟身材的变化会受到各种各样的声音。当你看到这些的时候，你就会不断地提醒自己说，我是一名演员，我要时时刻刻地控制我自己的饮食，然后控制我自己的作息时间规律。你一定要对自己有一个非常强制的一个节制。倒立呢？啊，我早起有这样的一个习惯，把鞋往脸控控。
你真的会甩一身牙膏沫子，真的。我刷牙。健康生活应该有的样子，就是这个样子。煮鸡蛋。鸡蛋。我家里从东北常年给我那个油鸡蛋。油鸡蛋。哎呀，真好。鹅蛋、鸭蛋。早啊！你好，服务员。早。杠铃儿。小鸡群走起来。哇塞！哎呀，我可以吃东西了，好饿。你吃啥呀？早餐？鸡蛋。鸡蛋。早饭就吃色拉，对，少吃多餐。哎，我穿什么衣服呢？外面冷吗？现在几月？外面冷吗？可是我有一个西服，我很想穿。哎呀呀呀！哎呀呀呀呀！哎呀，女人来了。可以了，可以了。哎呀，韧带挺好啊！你这个控腿控的不错呀，啊，是不是？这也是健身的方式是吧？哎呦 ，cool！ 妈，怎么把这个放出来了？不是这个季节穿的。看看标杆，看看标杆，看看标杆。那我穿运动一点吧。这个好看，很亮。怎么样？这才是夏天该有的颜色，啊，好吗？看看标杆，看看标杆。我觉得你完全没有考虑到别人的感受，小安。就在别人在旁边很，看看那些早上起来吃火锅的，看看标杆啊。是是是，真的，你对身材有自信，你真的什么都能穿。我每天拍戏的时候，我都会搭一身好看的衣服，尽管只是在路上的一个十分钟的过程。我不能凑合，我的生活是非常需要仪式感的，就我会不停地想我一会儿穿什么穿什么穿什么。这个仪式感啊，在生活中真的可以让你的生活变得更加的有质量，找点小快乐吧，就是在忙碌的工作中。好，我们穿个鞋就准备出发了。你就在底下演一个等待，你这个等待完了，你就接电话，开心。他只要电话一落，你就往回，你就回了，就直接接下边。预备，开始。哎呀哎呀，上来就恋爱戏。哎呀呀，零，开机，开始。开始。哎呦呵，哎呀呀，甜蜜的。突然间下雨了，无锡的天又很奇怪。加油！停！这么突然呢？刚刚还阳光明媚呢。收工可以早点健身了。哎呦，收工可以早点健身了，就很，我每天很期待能够早一点收工，然后可以运动运动哈。对，去练一下。咱们谢谢小爱姐了。谢谢小爱姐。大家到花园村里面领教。我觉得大家很多没吃饭吧，我给大家订炸鸡。我自己也真的很想吃炸鸡，有时候你就很想很想很想，但是我自己又不能吃，看到大家吃的时候我就当自己吃了吧，就很满足。这可能就是我的意念减肥法。怎么了？什么意念？就是
你把这个食物想象成你吃它的过程是变成时间，就比如说一个鸡腿，那你吃它大概会用2分钟的时间，对方开始吃的时候你就把表看起来，看他吃完了，你熬过去这2分钟，说明你战胜的不是那个鸡腿，你还战胜了2分钟，然后你就觉得吃完了。如果刚刚那2分钟你吃了的话，这个鸡腿就长在身上，就有一个鸡腿。那我为什么会觉得我浪费了2分钟？我们四个男的在这儿啊，如果现在有四个鸡腿，肯定给你表演一个1秒吃鸡腿。我觉得不是说战胜了2分钟，是我赚到了这2分钟。我觉得我吃了这个鸡腿，我赚到了。啊，这个看着好好吃啊，好好吃！哎呀，这一大口！大哥，快！哎，我好想吃炸鸡啊！我现在好想吃炸鸡。好好吃！哎呀，大哥，太辣丝儿了！我现在想吃凉皮、火锅和炸鸡，就是这感觉。我们隐藏线啊，其实是一档美食节目。没错，骗了你们了！谢谢。下班了，你要去哪儿？健身房。你呢？我也想要健身，吃吗？哎呀，不搞个串儿什么？哎呀！哎呦我去！想吃吗？好吃吗？你不控制啊？真的不想吃吗？真的不想吃。哎呀，这太难受了。拜拜。看大家都在吃，你要吃吗？好想吃，刚刚徐开诚吃的好开心啊。哎，我现在抚慰你，好罪恶呀。我会不会长痘啊？那如果我不吃油炸的那个皮儿的话，我就不会长痘了。我剥开。哦，把外面的皮剥掉。好香啊。我如果不看徐开诚吃的话，我根本就不想吃。徐开诚气死我了，怪他，怪他吃太香了。嗯，尝一口，要不然一会儿跟人家聊天的时候都聊不到一起去，对吧？还是把皮拿掉吧。尝一口，他就吃那么一点儿。哎呦，好可怜哦，看着好可怜啊，真的好可怜。其实肌肉不胖人的啊。我吃完了。你让我这样，我真的会抓狂的。还好吧。满足吗？嗯。他是一个对自己特别狠的人，他有自己的一套身材管理体系，他只吃特别有营养的东西，而且会坚持一直努力的去做这样的人。很自律啊。小爱确实很自律啊，吃这么少我真的我受不了。所以这个就是，可是你战胜了，你就会觉得很幸福啊。到家了，到家了，好好困。那真的，你看他工作了一天，还是漂漂亮亮的回来了。好累。好累，但是再累，你有没有想过，就是这时候来一碗热汤面，哎呀，或者撸两个串儿什么的啊？哎呀，哇塞！我去换个拖鞋。明天几点钟？明天咱们6点出工。6点？哎呦，我跟你说，我都站不稳了，我不行了。你差不多了，那你早点休息吧。那早点休息，晚安。好。感觉就是生活的很精致，对吧？哦，还要深蹲。
怪不得标杆啊。拉伸是吗？拉伸。哎呦，而且做的很细致很全啊。哎呦，又来一张。清洁之后要补水。你这一个接一个弄得跟素哥吃冰棍似的。我只要进到洗手间就是2个小时，我要做好多好多事情，我又边玩边运动，面膜啊，身体啊，按摩呀，护发呀，太多太多东西要做了。哎，怪不得你现在开始不觉得，你看现在这头发是头发，这是脸是脸，脸是脸，眼睛是眼睛，鼻子是鼻子。是这是什么？这个是大排灯。这是干嘛用的呀？这个灯有很多功能，可以美白，可以紧肤，然后还可以祛痘。我还以为是个 iPad 架子呢。我也以为。这个时候我好需要一个男朋友，这个东西太沉了。没事，我帮你。我。我想要两个人去看电影。哇！你这么睡啊？啊。哦，这就是我们天爱的一天。哇塞，感觉特别自律啊。我是自律上瘾的人，是吧？哎呀，我先问一下素哥啊，嗯，有哪几件事是你绝对不会干的？全都不会干。我舒服了，我得到了我想要的答案。你知道，我一块肥皂洗遍全身。没毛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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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不是？男生没有那么多讲究吧？因为有时候啊，你要看十年之后大家来比谁老得快。你现在不去就是重视这些，那十年之后你跟十年之前的皮肤状态等于说是打基础，现在都在对打基础，嗯。你现在跟十年前有啥变化？我状态更好了。哎呦，这个就厉害了。小爱这一步一步一步啊，每天给我们感觉就是有点繁琐的感觉。但是我是一个生活中我不会玩任何游戏的一个人，我除了看个剧本、看书，就没有时间把这些工作做完，还哪有时间玩游戏？对啊，你还玩游戏？是玩自个儿了，这是。我一般在一个剧组拍戏，几乎没有谁听说过说我会跟大家每天出去吃饭吃宵夜什么的，我没有那个生活概念和习惯啊。所以归根结底就是极其自律。我们已经很透彻地感受到了女明星女艺人是怎么样对自己苛刻的要求的，但是确实我们不能说人家，你看这好身材啊，你看这小姑娘漂漂亮亮的，人家做这些事儿，咱得经过多少事儿。其实羡慕别人的背后，你不知道别人付出了多少。对对对。但是有一点啊，你咋没签那个承诺书？哎，对呀、啊，你的承诺呢？
我跟我经纪人签的是不能吃巧克力，因为我平时在工作的时候，我的助手包里都会备着大量巧克力。工作特别累的时候，如果我能自己煮一个巧克力喝，我就会，哎，来吧，再接着工作，不要睡觉了。就是其实巧克力含量最多的它就是糖分，糖分，巧克力也算比较不健康的食物。另外一个是晚于9点起床。然后我是那种叫醒服务特别难的人，我实在叫不醒我的时候，我助理直接拿着喷雾。哎，看看人家起床都这么有仪式感，是不是？太不容易了。不过你看天安的雷区是这个样子啊，我特想知道二位，包括海涛啊、前锋啊，你们的生活雷区是什么？我觉得我们没问题，我们都可以跟着你们这个走，啥都没问题。没有啊，你有吧？对啊，这是没啥，还是什么？是吗？什么？你们进吧。我们是经受过无数次的这个阶段，失败的这种，对，就是反复的这个阶段，成功失败。峰哥先说，好吧？先说吧。你最喜欢吃啥？最喜欢吃蔬菜啊，那我就第一条不能吃蔬菜嘛，快点，千万不要让我不吃苦瓜。我叫工作人员来了啊，到时候大家都尴尬。我喜欢吃，是很喜欢吃炸鸡，这是真的。是，就是刚刚我看到天爱那一段，我都不行了。哎呀，真是喜欢吃炸鸡，那个皮一定要吃啊，那个皮加上肉，再放一点辣椒。没有皮的炸鸡是没有灵魂的。然后到我了，这样我总结一下大家的是啥？那个峰哥的是不吃炸鸡，不吃巧克力，和九点要起床，对，不能玩游戏超过一个小时，不能吃宵夜，9点以后吃宵夜，不能吃蛋糕，和12点之前睡，不吃冰棍儿，不久坐。到我了，我就是你们这些所有。啊！棒！哇！真的，海涛，你想开点吧。我说都说到这儿了，我这个签很简单，就是所有他们，所有他们，四人雷区的集合，四合一，我直接全套。好，好吧，承诺人啊，封个签名啊，峰哥，谢谢大家，峰哥，哎，峰哥，我这顶配都这样，要不你拿我就行。哥，你特别刚。对，在峰哥签自己名字的时候呢，我们也总结一下今天这期节目。我们每一位我们的健康生活的代表啊，都分享了自己的生活方式。当然目前为止啊，是有好和有不好，我觉得这特别真实，这就是我们现实的生活。但是我们有一个目的，就是让生活变得更好，让我们自己变得更加的健康，让我们都有一个好身体，我们可以做更多我们想做的事情。没错，正在看我们这段呢，亲爱的好朋友们，时不时也要勇于的逼自己一下，这是特别好的一个习惯。在这儿也给自己签署一个，我们一起来制定一个，这是我们节目播出的第一期，节目结束的时候我们一起说我做到了。既然要做，咱们就正式一点，对吧？这样吧，在参加节目期间，四位嘉宾每周呢至少要发送4次运动以后出汗的照片或者视频，要交到节目组，不能作假，让节目组上传到平台，接受所有人的监督，好不好？好，我觉得我们可以掀起一个全民打卡的这个热潮，我们一起让自己的身体变得更好，是，也可以影响更多的人。那接下来我们一起不断的努力，好不好？好了，对，快乐健康，健康减肥，这里是芒果 TV 和咪咕视频联合制作的健康生活体验观察真人秀。哎呦，好身材，我们下期再见，拜。来啦！太帅了！欢迎吴本，欢迎你。你吃方便面，我想正吃正经饭。走，找大毛跳舞去。三哥可以啊，两边反手抓，可以可以可以，非常好。我很迷恋在跑道上的那种感觉。振奋起来啊，来加油！好，吃饭吃饭，你不是说吃饭吗？好吃。我破戒了。
这什么都想。大战五百卡，回到健身房，他放弃了，拉了。我又受伤了，完了，不行，太吓人了，不要不要，太高了，我真的不行。我觉得我没有做错。上微博关注哎呀好身材节目官微，观看精彩短视频。感谢特别合作媒体微博台网、微博综艺，独家短视频互动平台抖音，战略移动资讯平台网易微信、网易新闻、网易号，首席合作新闻媒体新浪娱乐、新浪新闻客户端，合作新闻客户端一点资讯、隐秘资讯，特别合作 WiFi 万能钥匙、讯飞输入法、亲宝宝、橘子娱乐、封面新闻，渠道支持媒体至于影视头条、粉丝网、看看娱乐，感谢网媒支持，凤凰娱乐、中国青年网、北青网、环球网、国际在线、中国网、青龙网、中国娱乐网、三六零娱乐、猫扑娱乐、新浪湖南、大香网、红网、大众网。特别怕人说你是个矮胖子。